贵妃，陛下自那日见了豫章王妃，便消沉了许多，不离朝政，日日醉酒。这要是伤了身子，闭嘴。 苏贵妃，皇帝陛下吩咐了，任何人不见。听闻陛下醉在了侍寝殿，特意送了些醒酒汤来。这惊了龙子，你们担待不起。若是陛下怪罪，自有我担着。贵妃请。 陛下，锦儿给你送醒酒汤来了。陛下。